妹妹，妹妹在哪里？妹妹呢？丽娟，你女儿被杀了啊，去了哪里？快了吧，玻璃！妹妹怎么没来啊？我妈好病啊，咁样大声要咩啊？ 找人弄啦，有钱就可以了的。就说了都没有钱哦，不然早就搞定了的。不要讲废话嘛！要多少钱？哎，你要我绑你是不是？你要我绑你是不是？我妈病发作是要吃药啊！ 苏萨伊杜达阿达古那央。